大家好，今天要跟各位介绍一件 Mount Hardware 的 Airshoe， 它是一件风衣。我身上这一件呢是 Coachshoe， 它是旧款，但是两款的它的材质是一样的，就是 Pertes 这一间专门生产布料材质公司所生产的一款，它有一点点防风，一点点防泼水，一点点弹性，但是呢它很透气。对，好，那我身上这一件呢，它是开一半的拉链，它是套头式的衣服。之前有跟各位介绍过，我上高三穿的底层衣就是像这样子，里面呢它是一件短袖，然后外面是有一件比较防风的，但是同时很透气的长袖。这样子的好处是，我们如果说是单穿一件长袖的排汗衣，通常是聚酯纤维嘛，那有风吹过来的话它还是会冷，因为它没有防风，然后没有流汗的话，这样子体热就会被风带走。这个时候呢，如果有一件有一点防风的衣服套在外面的话，那同时它又很透气，所以说做起来不太闷热。对，所以我很喜欢这样子的搭配，所以是我从以前就是穿这一件啊，帕拉贡尼亚的，这两件是一样定位的衣服。不过呢，我买这一件的话，我有买大一号，原因是这样子。我要稍微讲一下，我们之前有提到中层嘛，之前有影片有拍过，用两支影片来讲吧。我现在很快的再带一下中层保暖层，它的材质像这件是羽绒，然后也有单纯的刷毛，或者是化纤，那他们使用的时机是不一样的。譬如说羽绒，它其实它不透气，然后它又很怕水，所以说通常都是只有在营地才会拿出来穿。对，那化纤呢，它本身的表布呢，通常都会有做有防风材质的，然后它有填充，在里面再填充化学纤维嘛，所以说呢，要看。有的它不透气是偏向保暖，有的它是很透气，那行李间可以穿就比较不保暖。对，这个是刷毛，那刷毛它最大的特性就是它湿掉的话，对，在不好的天气如果湿掉的话，它是最能够维持它保暖功能的一个材质。对，但是它同时跟羽绒一样，它是比较不防风。好，但是它如果刷毛够薄的话，它也是一样就比较透气，跟羽绒比起来的话。好，那我身上穿这一件我买 M 号的原因是因为，如果说在比较冷的天气啊，在有些时候可能我这样子穿还是会冷，对，那么我就可以像这个样子，我就穿上刷毛，然后再套上这一件。这一件本来是底层衣，对，然后是情况，它也可以这样子再套在保暖衣外面，变成外层的防风层，对不对？好，所以说这就是我要买大一号的原因。接下来就来介绍这一件风衣，它袖口是像这样子用松紧带的 ，OK， 就像这样子，可以把它拉到一定的地方，然后就固定住。我觉得这样子很好，尤其是当我因为我都是当底层衣穿比较多嘛，遇到下雨的时候，我再套上雨衣，我就会把袖子拉起来。在实际上使用的体验是，因为我们在走路的时候，我们雨水有可能从袖子里面流进来。如果说我把这个拉到我的手肘以上的话，那么里面湿掉的几率会变得很低。帽子这边也是一样，它不是用拉紧的，它也是像这样子，它也是这样做松紧的。好，然后下摆也有松紧 ，OK。然后两侧有拉链。它是做隐形拉链，有口袋，所以它是做隐形拉链。那另外一边也有 ，OK。那当然，它的拉链就不是防水拉链了，不管是隐形拉链或是我们这个医生的主拉链，
官方很特别提到一点，就是它的剪裁方式是很有利于活动的。对，它本身材质有一点点弹性，但是主要的活动性还是来自于它的剪裁这样子。然后呢，它可以收起来，它在里面它有一个暗袋。OK， 在这边我把它拿下来好了。衣服里面这边呢，它有一个衣身里面有一个暗袋。OK， 有一个口袋，它可以把它收进去。对，那收的方式呢，其实很简单，收纳的方式就是像这样子，我们就这样子，只要把衣身里面翻过来，把往口袋里面这样子塞。OK， 那其实这样就可以收起来了。好，那这件也是一样，刚刚那个暗袋也可以这样子收进去。对，重量的话大概是120克嘛。对。好 ，OK， 那就是这一件风衣，还有一些时间哈，有一些东西我想讲一下，就是我最近有看这本书《原子习惯》，其实很久以前就买过，就有看过一遍了，最近又重新看，又有看到很多不一样的地方，其实蛮推荐这一本书的。好，啊，其中还有讲到我们要改掉一个坏习惯，或者想要建立一个新的习惯，那么。真正的行为改变其实是身份认同的改变。他有举一些例子，比如说目标不是要读一本书，而是要成为一个读书的人，或者是目标不是跑马拉松，而是成为一个跑步的人。好，他还有举一些例子，不过大家应该都知道这个意思。那我觉得带到爬山这边来的话，也许就可以说是目标不是要爬完百岳，而是成为一个爬山的人。好，我觉得从这个点去出发的话，就可以从根本上来改善现在很多山难吧。OK， 好，那当然具体的做法就是说，如果说我们假设我们是自己一个人爬山，要注意哪些事情，对不对？如果说完全没有头绪的话，那就开始 Google， 对，爬山要注意的事情，然后一个线索就会牵到另外一个线索，然后我们就会发现，其实我们要远离文明，然后进到山里面去，其实要注意的事情很多，我们在山里面真的很脆弱。对，我不是说跟着队伍走有什么不好，而是如果我们自己懂得越多，那我们就越可以自保，那也可以去分辨说，譬如在山屋的厨房里面，那个某某大哥他在那边讲的话，对，可信度有多高。或者是说不管是在3000公尺或者是在8000公尺，商业队伍跟自主攀登在本质上有什么不同？对，那个环境有多危险，爬的过程有多辛苦？对，这个跟本质其实跟商业队跟自主队的本质其实是没有关联的啊。对，好，有点扯远。如同刚刚所说的，我不是反对各位跟着别人走，而是最理想的队伍是每个人当在有需要的时候都可以站出来独当一面。对，至少不要造成别人的负担嘛。对，而有一天当你自己要走在最前面的时候，你就会发现看到的风景跟走在别人后面看到的是不一样的。好，这个不是说很空泛、很形容、很鸡汤式的说法，而是映入眼帘的事实，就是这个样子。